我在这里其实很诚恳地建议中央升级三级警戒，应该把桃园跟基隆一起纳入。其实这一次当然中央的评估是希望双北整个升到三级的警戒，但是大家不要忘了，北北基宜是一个大共同的生活圈，像万华的个案很多筛检出来都在新北市，有的是居住新北市，工作不一定在新北市，所以其实大家都密不可分。尤其从上次诺福特所有基因的系列的比对出来，双北跟桃园也密不可分，所以为了让防疫如果能够前面的戒备滴水不漏，我在这里其实很诚恳地建议中央升级三级警戒，应该把桃园跟基隆一起纳入，不要等疫情不断扩散以后再升三级，因为北台湾其实大多是一个共同的生命生活圈，共同的生活圈，所以北北基宜如果能够同时一起升三级，大家一起共同面对，比未来万一扩散出去以后再升，其实难免如果不赶快把这个状况提升的时候，万一扩充出去，那再升级其实有时候为时已晚。